之一去直播。那么在换项的过程当中，我们会选出其他的四块没有直播出去的场地当中值得关注的选手，比如说现在看到的自由操的陈宇。落值900，及前值180，这是刚才在直播过程中没有播到的其他项目的回放。后值1008，落地非常的稳，挺身三圈，一个 C 组的地上的第三类的难度。前值540，结束，前值小翻，后值720，稳稳的站住了，得分13.40，因为。